蛮犀利，那规则其实是类似的。它的通式的话，只要变环，它就是要少两个氢嘛。所以刚刚烯类是 CnH2n， 所以环烯类就是 CnH2n 减二。好，这个环这个是环戊烯。好，这个环己烯。啊，七个 cycloheptane。那 alkene 就是含碳碳三键。那最简单的 alkene 是乙炔，乙炔的名字你要把它记起来哈。它的它可以写 ethene 或者是 acetylene， 其实 acetylene 是比较常见的，它的名称 acetylene。那 alkene 它是 with only one carbon-carbon triple bond， 含一个碳碳三键的话，那它的通式是 CnH2n 减二。那么有碳碳三键，它是属于哪一种混成？变质的，对不对？所以是 sp 鬼域。那这个 sp 的话，它含了一个 sigma， 两个 p 鬼域，好，这样子。好，这是几个炔类的例子。好， alkenes are named like the alkenes except that the suffix 是字尾，字尾变成 yne， 本来烷类是 ane， 烯类 ene， 然后炔类变成 yne， yne 就是炔类。 It's used with the characteristic stain就是它的那个骨架一样哈，都是先决定骨架。那炔类的骨架怎么决定？举一反三，含有碳碳三键的选最常练的，含有碳碳三键的当做骨架啊。那所以这个是一个 heptene， 一二三，这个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嘛，所以是 hep 字尾 yne， 然后它的碳碳三键是在哪一个位置上？第三个。你要说它第四个吗？你要从数目小的，所以是第三个。那这个也是哈，这个是第二个，它是一个 alkene， 然后在第二个碳上面的双键。好，那乙炔它的名字比较它的俗称哈比较常见 acetylene。比刚刚那个 ethene 更常用，它是在工业上重要的一个 chemicals。这个是它的制备方法。它 is prepared by reaction of calcium carbide。然后，乙炔的话，它是一个很高度的放热的反应啊 ，the process the combustion， 燃烧大家都会写了啦，哈。燃烧，那它燃烧的时候，它放热，大量的热，可以拿来做一些焊接啊，这些的工作。乙炔哈，乙炔气体，所以乙炔是工业上很常用啊，乙炔气。那炔类，你想一下，炔类跟烯类跟烷类比起来，谁的反应性比较高？那是炔类。烷类刚刚说它 very stable， 因为它是饱和的，所以它没有这种不饱和的双键或三键。那 alkene 的话，它是有两个 double bond， 两个那个拍的 bond 哈，所以它通常反应性非常高，特别高。那它通常进行哪些反应？炔类啊，加成，它最常反应，它的加成，因为它不饱和，它变成饱和嘛哈。所以 addition reactions， 比如说那个没了 hydrogenation， 就是氢，它的碳碳键，比如说 C2H2 它变成 C2H4， 或者再变成 C2H6， 那个氢加进来的氢化反应。好，那如果去比较一下哈，烷类、烯类、炔类它的混成鬼域。烷类是全部都用到了，都是单键，
那每一个碳的话四个键，它每一个都是单键的话，它就是 SP3 合成。那所以它是四面体的结构。这个我们在一开始讲那个鬼域的时候就学过了哈，就是 SP3。那如果是SP2 的话是哪一种？烯类，对不对？烯类的话是 SP2， 然后缺类是 SP。烯类的话是 SP2 呢，它是一个平面三角的结构 ，triplanar 的这种结构。好，那它还有一个拍键。SP 的话呢，两个 sigma 两个拍，好，那它的合成是线形的、直线的。那芳香族诶，芳香族 aromatic 的。hydrocarbon 或者是 ring， 或者是它如果是用作形容词的话变 aryl 或 aromatic， 都是形容词啊 aromatic。 好，那为什么叫 aromatic？ 通常有味道，因为通常它是有味道的，但是也不见得是香啊。好，但有的时候大部分是香的，大部分。好 ，so historically aromatic was used to describe pleasant smelling， 就香的啊，芳香族的。那个主观个人每个人觉得，有的人觉得香，有些人觉得不见得觉得香。好，然后像最基本的芳香族呢，本类香吗？啊，蛮香的。有味道，对啊，反正就是有味道啊。有人觉得汽油香啊，有人觉得汽油不是很香。嗯，好，那芳香族的结构是怎样？那个就是最基本的一个结构哈。那它通常会衍生出各式各样，比如说两个环的这种啊，或者是更多环的。多环的怎么讲？当然各有各的名字，但是统称叫做 polycyclic aromatic hydrocarbon PAH。 以前学过 PAH 吧？没有啊？多环芳香族碳水化合物 poly aromatic hydrocarbon， 没有。那四个字还蛮常见，尤其是它在描述一些环境化学面的污染的时候会用 PAH， 那它是这种 polycyclic 的 aromatic hydrocarbon PAH。 好，那它会有各式各样的衍生物。 Benzene derivatives have from 1 to 6 substituents， 它有可能一个地方一个位置被取代，也可能它六个的碳上面都有被取代。好，那最常见的一种取代分类跟苯的差别在哪？它是有 OH 啊，有苯上面的其中一个氢或是一些氢，它被 OH 基取代的时候，它叫做 phenol 分类啊，它 which carries a hydroxyl group。 那 toluene with a methyl， 它有一个甲基取代。那当有两个以上的取代基在苯环上的时候，那它的位置你就要好好的去描述它了。好，那这有三种位置。When there is more than one substituent present on the ring, there is special relationship， 就是这当有两个以上的时候，它可以在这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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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在这边。你怎么去标示它的相对的关系？以前有学过邻间对嘛？啊，邻间对。那英文的话呢 ，ortho meta para， 啊 ，becomes important for which the arene substitution patterns ortho meta para O and P 三种关系。那来看一下。
这个是尖，这是零，这是对，啊，这个是 para， 那这个 also 就是刚好看隔壁的这个啊零 also， 然后这个是尖，从中间间隔了一个尖的，啊 meta xylene， 然后这个就会。当一个苯环上面出现两种以上的取代基的时候，你要去标示这两个取代基之间的相对关系，用 MOP。Also 是这两个刚好相邻哈。For substituents of adjacent carbon atoms， 那 meta 的话是间，就是在一中间隔一个嘛，一二三就一跟三的位置，然后 para 是对，就相对的位置。所以是它的对面是四，啊，也就是一，它就是四这样子。所以你看它的表示方法，有的时候是直接写 O， 有的时候它写的比较仔细一点，它是写 Also， 啊，或是写 Meta 或 Para 都有。好，那苯环常常看到的是像画成这样子乌龟的形式。哦，龟壳的形式，为什么？因为共振结构造成电子其实它是非定律化的，所以它可以是这样子，但是它的碳碳双键也可以是在这个位置上。所以他们一开始做实验的时候，发现碳它是几个键，苯上面的碳，他们去实验算出来，哎，1.5 个键。平均，它是平均的结果，之后的结果，但是其实它是这样子，有双键有单键，然后平均起来的。好，那对我们平常更常画的是这个圈。好，那个它的混成呢，是属于什么 ？SP2 的混成，哦，它是一个平面的，那每一个都是平面，所以它本它是一个面啊。好，那。我们刚刚说烯类或是缺类，它有不饱和的键，它很容易进行加成反应。但是苯它容不容易进行加成？不容易，为什么？相对的稳定，它是相对稳定的，所以它不容易进行加成啊。Unsaturated hydrocarbons generally undergo rapid addition reaction, but benzene does not.苯它通常不进行加成反应，它最常进行的是取代，就是它周遭的这些氢被其他的取代剂取代哈。Benzene undergoes substitution reactions in which hydrogen atoms are replaced by other atoms， 或是 by other alkyl groups。对，它通常是发生取代反应，像这个，它跟氯反应的话。它不会发生乳化的加成，而是它的上面的氢会被取代，被氯取代。好，那苯环它最简单，芳香族的化合物最简单的是一个环的，一个苯环的。那当然它可以有多环的啊，比如说这个两个环的，啊，这个名字就有点难念哈 ，naphthalen， 这个就用那个 interesting 哈。有点绕口，但是它就是要标给你列出来给你看哈，那个环它可以有各式各样不同的这个结合的方法，那这边形成它这个燃料啦，哈，它可以形成炸药啊 ，explosives， 或者是合成一些药物，这个呢？Active carcinogen found in smoke and smog， 这个，benzpyrene， 所以这种东西常常在那个雾霾当中哈，雾霾当中，它是一个容易致癌物，致癌物，carcinogen 是它是致癌的，容易癌化的 ，carcinogenic 就是致癌，那在。这些烟雾啊，或者是人类的这个工业啊，或者交通啊，排放出来废气里面常常会含有这种 pH 同就是多环类的这种芳香族化合物。
们看一下这个树状图哈，所以这个是有机物哈，我们目前才看了几种而已，我们看了这个 Alkan 的 Alkan 还有 Alkin，Alkan 怎么不见了呢？好，这边它从 Alkin 开始 Alkin， 然后 Alkin 烯类、炔类，然后乳化类、乳烷类。好，那如果是一个氢被 OH 这种是醇类哈，醇类是 alcohol。那如果这个 alcohol 它接的是一个苯环芳香族的话，啊，就变成是酚类，好，酚类。那如果像这个就是什么醚类是 ether， 这个是 NH2。但是 NH2 上面的 H 也有可能被其他东西取代，这种是胺类，胺类，然后羧酸类，好，羧酸类 ，carboxylic acid， 啊，然后这个是 halide， 好 ，acyl halide 就是含有这个乳的，啊 ，CO 本来是 COOH 羧酸类，但是这边的 OH 如果被这个烷类取代的时候，啊，它也可以被烷类取代。然后这个呢 ，COO 再接一个，其他的物质，这个是 ester， 这是什么？脂类啊 ，COO 接另外一个东西，好，然后再来 amines， 啊，钛，对，啊 ，amine。有 COO 啊 ，CO， 然后这边被一个氨取代的，那通常那个氨基酸都有这种是，啊，酰胺碱，啊，好，然后再来这边还有其他的哈 ，aldehyde， 直接醛类，啊，醛类，或者是酮类，啊，你看你接的是什么？如果是这边是 CO， 这边是一个 H 的话，就是 CHO， 或者是醛类。那如果是接一个鸡的话，那就是 ketone， 是 ketone 是同类。我们看一下乳烷的这边是 organic halides， 它所有的这种烷类上面的氢，它都有可能会被乳素组取代。好，那 halogen atom， 所以它这个也算是一种烷基啊，哈，这个含乳的。乳化物的啊 ，chloroform 氯仿，它上面是三个，它的学名应该是什么？正式的名称，这个是俗名，三氯甲烷，所以应该是什么 ？trichloromethane， 好，这是它的学名啊，它的俗名是 chloroform， 那这个是两个氢分别在不同的碳上面的氢，那它的骨架是什么？骨架 ethane， 对不对？这是一个骨架是 ethane， 但是它有两个氢被氯取代，那分别是在两个不同的碳上面，所以是两个啊，就 di 被氯取代 chloro， dichloro， 那分别在两个不同碳，所以一二 one two dichloro ethane。再来看这个，这个是一个骨架是 benzene， 好，然后被两个氯，有两个氢被两个氯取代，所以是 di 被氯取代 chloro， di chloro benzene。那你要去标这两个取代结尾，现在是对的位置吗？好，这种是对位，所以是 para， 或是简称 P， 好 ，para di chloro benzene。好，再来看醇类跟酚类。The functional group in alcohol and phenol is the hydroxyl group， 就是这个 OH hydroxyl group。Alcohol and the phenol can be considered as derivatives， 可以看成是碳水化合物、碳氢化合物啊，碳氢化合物，但是它的氢被一个 OH group 来取代，这个啊，或者是酚类。好，那。比如说最常见的酒精是乙醇，
乙醇的话是 ethyl alcohol， ethyl alcohol， 或者是也可以称成 ethanol， 它的字尾变成 NOL， 醇类啊，字尾本来是 ethane 嘛，变成ANE 的 E 去掉变 NOL 啊，那 methane 甲烷甲醇的话变成 methanol， 它的 E 去掉变。改成 OL 就变 methanol 是甲醇，乙醇 ethanol， 或者是另外也可以写成这个 alcohol 就是酒精醇类，所以你可以乙基的醇类一样的。它有时候一个 compound 可能有几种不一样的名字，别名。好，那下面这个是 phenol 是苯定上面的一个氢根，我们去取代。Alcohol are considered neutral compounds because they are only very slightly acidic. 好，那个醇类啊，它跟那个 NaOH 的 OH 是不一样的啊，不是氢氧根离子。好，它不是那所以 alcohol 它其实 behave 它是一个酸，但是很弱很弱的酸，所以你可以把它基本上当成是中性。Alcohol can behave as acids, but only in the presence of very strong bases. 你看它的 pH， 这是分的哦，分的。啊 ，very weakly acidic， 它有一个 pH， 但是在10的负10次方面，对。好，那 alcohol 的分类，我们刚刚有初步先提到了哈。看这个，除了接它本来的 OH 之外，它的这个接 OH 的这个碳上，我们叫做 alpha 碳，它上面接了几个烷基，好，那 primary 就一级的 alcohol 呢 ，that has only one bond to another carbon， 就是上面接了一个，除了氢以外的那个，啊，除了其他接氢，它有一个是接了烷基的。二级就是有两个连接，就是接了 OH 的这个碳上面，接了 OH 的这个碳上面接了两个 alkyl group， 那另外一个是最后那个接氢，那三级就是三个全部都被取代掉了，像这个，好，三个上面都被取代，这是三级的醇类。好，那我们来看一下醇类的命名。Alcohols are named using the same 一样啊，你去把它的骨架找出来，它的字尾是 OL， OL， 这是它的系统的命名。好，来，我们从例子上面来看哈，这个东西怎么命？先找骨架，而且它现在是一个醇类，所以你找含醇类的最长链当做它的骨架啊，所以这边呢醇在这里先 identify 这是一个醇啊，然后它的骨架呢，这是还蛮长的啊，这个一二三四五，这个是一个它的骨架啊，所以它是一个，你可以说它是 pentyl alcohol， 或者是你也可以直接叫它 pentanol， 就像刚刚乙醇，我们说它可以叫做 ethyl alcohol。也可以叫做 ethanol， 一样的意思。啊，它可以用去本来是 pentane 嘛，去一改成 ol 变成醇类，啊，所以变成 pentanol， 或者是你直接说它是醇类，但是哪一种醇类？它是五个氨五，那就是 pentyl alcohol。那它的 alcohol 上面那个 OH 接在哪里？第一个碳上，所以是 one pentanol。不是 one pentyl alcohol， 那这个就是接在第二个上面，第二个碳上，第三个碳上这样子啊，所以你要去标出找出它的主要的骨架，然后去 identify 它的官能基是在哪一个碳上面。好，那当然它也会有异构物了哈，那个规则就跟我们刚刚讲的很像的，你那个规则通了的话，这边就可以用它来过来。比如说像这个例子好了，这应该怎么命？你可以看它有没有官能基，
有一个 OH， 所以它是醇类。那要找最长链，它的最长链，所以最长链是哪一个？哎，这也是三，啊，这也是三，啊，就是三，所以是 propanol。那它的这个 OH 接在哪一个位置上？从最小数目的开始命名，那所以它是接在第一个碳上面。好 ，one propanol。然后它如果有其他的取代基，啊，比如说它这个最长链嘛，但是呢，它这个最长链这边有一个分支出去，所以它是一个在第二个碳上面有被一个甲基取代，所以是 two methyl one propanol。好，现在规则大致上知道了吧？对哈，哦，啊，那个一样嘛，你就是找出它官能基在哪里，最常见在哪里，有没有被取代，取代基在哪里？啊，有几个取代基？好，那醇类跟酚类它们主要的物理特征，哎，它们特性是什么？Because the OH group， 啊，这个 alcohol group 通常它是有具有极性的，它是 polar 的，so the properties of alcohol depends upon the number of OH group per molecule， 看它有几个，还有当然跟它整体它这个 molecule 它的 size 也会有关系。沸点 boiling points， 它通常是越大的啊。越大的越 boiling 会越大，越高越低，越高哈，分子越大，这个很好理解哈，蛮直观的。那溶解度哎 ，the solubility of the alcohol in water 的话呢 ，decrease with increasing molecular weight， 好，它越大的话，它是一个越它的极性就没有那么强嘛，所以我们之前不是才讲过极性溶于极性。所以当它越大的时候的话，它就越不极性，极性就越小，那就会越难溶于水。所以酒精跟甲醇能不能与水互溶？可以，对，还可以。但是你越大的时候的话，它极性相对就越来越小，它跟水的它的 solubility 哈，溶解度就会越来越小。那如果你 OH 基变多的话，当然溶解度就又会变大，那个都是跟极性有关系。好，那再来是 ether 醚类，醚类你可以把它看作是醇类的衍生物。好，醇类不是这边是这个接了 OH 吗？好，然后这边被一个取代。那 ether 醚类的话，你可以看成这个 H 被其他的物质取代。你去比较一下它 alcohol 跟水的关系，水的话它是这个也是 H 按 alcohol 是这边的 OH 保留，但是由这个，啊，变成一个取代物。那 ether 醚类的话就是它两边都被取代。Ether may be thought of as derivatives of water in which both hydrogen atoms have been replaced by alkyl or aryl groups. 好，两个都可以取代。醚类这个字要那个 ethers。来，我们看一下醚类的命名。命名规则，你觉得应该怎样？找骨架。对不对？第一步就是找骨架，你先辨识出来它是属于哪一类，然后找骨架。那像这边呢，你看到这个，这是一个什么类？醚类。啊，你先找出它是属于哪一类，再来找它的那个，去分析它的结构。啊，那醚类的话，通常它就会有两个 alkyl group。那我们要分别去看它左右两边各接什么 group。好，像这个的话呢 ，ethyl methyl ether， 它一边是接 ethyl 乙基，一边是接甲基，所以叫做 ethyl methyl group。好，这个因为都是英文的，所以就变成用 E 跟 M 哪一个先写？
用 A B C D 英文字母，好，所以 Enfield， 然后再 Enfield， 好，这个，那这边呢，这里 identify， OK， 这就是糜类，啊，糜类，那糜类它左右两边都是什么？都是甲基，所以它是一个 dimethyl ether， 中文叫什么？二甲醚，二甲醚，然后这里二乙醚，有的时候如果两边刚好都是一样的，那就二有时候会省略掉，啊，所以就乙醚，啊，或甲醚，啊，这边呢 diethyl， 就两边接的都是乙基，啊 ，diethyl 的 ether。醚类它的极性强不强？通常不强，啊，通常不强。那如果说两边都接一样的东西的时候，那就更不强，啊，非极性。所以 ether are not very polar and not very reactive， 通常它的活性也不是很好，所以它常常拿来当做它是一个很优良的溶剂哈 ，excellent solvents。好，再看 aldehyde 是醛类 ，aldehyde ketone 是酮类，醛酮。啊，那醛酮类它的官能基是什么？它有一个 CO 双键啊 ，CO double bond。那这个 CO double bond， 然后如果是醛类的话呢，就是 CHO 有这样一个啊 CHO 的官能基。那如果是酮类的话，就是这个变这个 H 也被烷基取代，那就变成两边各有啊 R1 这样子的结构。所以醛类跟酮类的共同特征是什么？它碳氧，碳氧啊，有这个 CO double bond， 所以它是这个叫做 carbonyl group， carbonyl 碳氧双键啊， carbonyl group。好，我来看几个例子。Except for formaldehyde, aldehyde have one hydrogen and one organic group bonded to a carbonyl group. 甲醛怎么写 ？HCHO， 它的名字比较特别一点，它就叫 formaldehyde。它的那。这个咧，乙醛，啊 ，acetaldehyde， 啊 ，acet， 这个也是一个乙的意思，乙哈 ，acetyl group， 或者是醋酸是乙酸，乙酸的英文是什么 ？acetic acid， 啊，乙，这个乙醛呢 ，acetylene， 也是啊，这个字首都不要记得哈。它的醛类的字尾又变了哦，醇类是 OL， 醛类 AL， 所以这个乙醛 ethanol， 但是平常在写让人写看得出来，但是这个发音跟ethanol 跟 ethanol 有的时候会搞不清楚，所以用这个 aldehyde 会比较清楚一点，除非是用写出来，写出来就不会搞错，除非你看的看太快看到了。这个 NAL 要小心一点， AL 跟 OL 是不一样的官能基，不一样的化合物，那这个是 methanol 跟 methanol 听起来快要一样，所以平常它比较被常被叫做 formaldehyde， 比较容易区分。好，那这个是丙醛，啊 ，propanol， 啊，或者是 propyl aldehyde，propyl aldehyde。好，一样，你去 identify， 这是一个醛类，好，它最常练三个碳，所以是 propanol。丙醛，那 ketone 呢？酮类，酮
配的话就是那个 CO 双键，它两边都接了烷基的，两边都烷基的，像这个 Carbeno， 它现在变 ONE， ONE 是 No 同类，同类。好 ，propanol 这是一个丙酮，丙酮的俗名 acetone， 丙酮的俗名是 acetone。然后这边呢，一边接你一样啊，去判断这是一个同类。那这个同类一边是甲基，一边是乙基，所以它叫做 ethyl methyl ketone， 或者是你也可以把它用一本那个学名或是它的系统命名，那就是四个含四个碳的，那就是 butanol 是铜嘛，啊，原来是 butane， 那现在去一改成 one， 就变成 butanol。好，那这个 nol 接在第几个碳上面？第二个，所以是二。以此类推，哈，那右边的这个呢？右边的它就是主要碳，主要是五个碳的同类，所以本来是pentane 改成去一改成加 one， 所以 pentanol， 然后第三个碳上面的同类。那你也可以从另外一个方法来命名它的骨架 ketone， 但是它被乙基取代，好。它是丙酮，但是它的酮上面乙基取代变成 diacyl ketone。这个规则上大概知道吧？你应该不用一直看下去，不然有几百万个都看不完。对，啊，再看这几个就好了。这几个看完了。Pentin， 这个是五个的醛哈 ，pentanol， 我们 pentanol。那这边有苯环的 benzenol， 或者是 benzylaldehyde， 这个会比较常见。那这个没有说哪一个对或错，这就是跟大家一般的习惯有关系而已。benzylaldehyde 它是一个醛，一个醛哈，醛苯醛，那这个呢？它是一个骨架三个的，然后上面有两个被甲基取代，所以是 2-2-dimethyl-propanol-aldehyde， 或者是 2-2-dimethyl-propanol。 p-hexanol，这是同类，有 ONE。 好，这样有没有问题？没问题。这个回去要花时间背，对，这个就我平常说能不背就不要背，但是这个是无可避免一定要背的东西，好，要背啊。我没有像全部背啊，那个规则要背，还有不同的官能基的种类要背，其他的就是靠你从这些规则里面去变通，不可能去背几百万个化合物，但是规则，我们主要学有机是学它的系统，它的规则，这一大类的官能基具有这种官能基，它可能通常会具有什么样的性质。它容易进行哪一类的反应，你只能找出它的规则。当然不同的化合物有 各有各的特性，也有可能会有例外，但是有机化学你在学的就是它的这个体系。好， OK， 所以命名的体系它的哪一些规则要发了，其实还蛮简单的嘛，大规则大原则掌握住，就是接下来就是看你遇到每一个不同的有机化合物的时候再去特别去认识它，这样。好，再来氨类，氨类 ，amines 是氨哦，
其实还好，只有比较常见的就这几类而已，对不对？然后去衍生出各式各样的多彩多姿的世界。Amine 你可以把它看作是 ammonia 氨的那个衍生物啊 ，ammonia。In which one or more hydrogen have been replaced by organic group 啊，本来是这个是氨嘛，氨那个花手机的，你在找资料吗？啊？哦。来看一下哈，所以这个被取代一级、二级，看被几个取代。如果被直接看，先看 PPT 吧，看那个本尊的 PPT 啊，先不要看手机。啊，被取代的这边被一个取代就是一级、一级氨、二级氨、三级氨哈，这个跟醇类的规则是一样的。一级、二级、三级 ，primary amine、secondary 的 tertiary、tertiary。这个芳香族的氨，这个认不认识 ？aniline 它是接了一个苯环的这个氨类，这个的中文是什么？苯氨。苯胺还是还有另外一个名字，氨苯、氨基苯。好，然后氨的话呢，它也可能会出现在这种哈，异环的，就是不是苯环才是环啊，它也有可能有其他，比如说中间被插了 N 的这种哈 ，pyridine、pyrimidine 啊 ，pyrene。来，那个翻译一下 ，pyridine， 字典可以拿起来翻译一下。然后 pyrimidine， 有的时候直接都翻过来 ，midine 啊 ，purine， 啊，对啊 ，midine， 嗯 ，pyridine， 皮定，哎。pyridine， 这些其实在生物体系当中都非常的常见啊，这种杂环的 pyridine、pyrimidine、purine、飘，有一种修灵的飘灵，有一种 purine。只有在按。好，再来羧酸类 COOH， 好，它是 carboxylic acid， carboxylic COOH， 那。它的系统的命名变成去一加 OIC， 好，有的时候你会被看到在描述，比如说阿法碳、贝塔碳、伽马碳，对，就那怎么分？第一个、第二个、第三个，对，第一个、第二个、第三个啊，阿法就是第一个。一个、第二个、第三个，啊，贝塔第二个，啊，伽马第三个。所以，来看这个你要怎么命它？怎么命它？先 identify 大规则嘛，先 identify 这是哪一类，它是哪一族人。啊，它是羧酸族的，它是一个酸，羧酸啊，所以羧酸的话，它的命名是去一加 OIC 啊，所以是 noic， 什么 noic acid 的，啊，某一个 noic， 那它是哪一种？最常练一二三的嘛，你这样子来是一二三嘛，所以它是一个丙酸，
丙酸的话就是本来是 propane 不是吗？然后变成去一，所以是 propanoic acid， 然后呢去看它有没有取代基，那有取代基在第几个位置上面被什么东西取代，所以它现在是在第二个碳上面。第二个碳如果用这个长链上面的话，接这个本身官能基的是第一个，所以它这边是第二个碳上面换了一个massive 这样子。那如果用阿尔法、贝塔、伽马的这种体系的，因为这个有历史渊源，有的时候在历史上面某一段时间大家用这个渊源，然后或者是一开始用这种阿尔法、贝塔、伽马体系，那最后被 IUPAC 接受，可能有一个标准的命名，但是俗名还是会被惯用，或是以往的一些命名体系还是会被沿用下来。像这个那这个的话呢，就变成什么？这个是阿尔法，这个阿尔法上接的COOH， 所以它是也可以叫做 Alpha， 同一个Alpha 上面接了 COOH， 也接了一个也接了甲基，所以Alpha methyl propanoic acid， 也可以就是123这种数字的，用 Alpha beta gamma 的可以交互去运用。那当然也有可能一个分子里面有不止一个羧酸基，有两个羧酸基的，那这个比较少见，可以看一下它的名字，这个有一些比较少见，它的规则就不是那么明显。好，那有机酸类呢？有机酸 aromatic acids， 那通常都是用他们的俗名来叫，因为它的系统不是那么的明显多了。Usually called by their common names. Sometimes they are named as the derivatives of benzoic acid， 就是如果是一个含苯的这种芳香族的酸的话那你就看它是什么基被取代。那你去把它的源头这个 parent aromatic acid 先命出来，像这个举例含芳香族的酸，所以叫做 benzoic acid， 本来是 benzene 吗？它现在变成字尾改成 OIC 所以 benzoic acid。好，那所以它就是一个苯环上接 COOH。再来看它这个 benzoic acid 上有其他的什么地方被取代，像这边这边有一个被氯取代了，所以是 chlorobenzoic acid， 在什么样的位置上面，那就相对于它是一个对位，所以是 para， 或者直接写 P， para chlorobenzoic acid。 那既然是酸嘛，酸呢，我们才讲过的酸碱那边，既然是酸，它就会有 pH 值，它容不容易解离的程度。那通常有机酸它是强酸弱酸，通常都是弱酸，有的甚至是很弱的酸。所以你看这边这个是什么甲酸？甲酸它的通常是用它的那个俗名在叫formic acid 是甲酸 ，formic acid。然后乙酸也是用俗名在叫，所以刚刚我们规则上说的那个羧酸类通常是用它的俗名在叫，虽然它也有它的体系。那 formic acid 是甲酸，乙酸俗名醋酸或者叫 acetic acid。然后丙酸，丙酸通常丙丁以后就是用系统命名。那甲乙这种比较小的又比较常叫的都会有它自己的俗名，它的 nickname。 丙酸是 propionic acid， 你看它的那个 pH 都不高。好，然后再来看它这个 Ka 的规则呢， Substituents on carbon atom in the chain can cause large variations in acid strength， 就是它的取代基有的时候它影响它的那个 K
KA 值还蛮大的，取代机啊。那反而剑的长，它的那个链的长度，链长度的影响不是很明显。那因为这个每一个酸其实都有它的特色哈，所以那个规则这边就不是那么的显著哈，不是那么的那个。那梭酸类它的衍生物，其实你可以看它的这个，这是什么？酯类，酯类 COOH 是酸类嘛？但是如果这个 COO 这个 H 上面被其他的 alkyl group 取代的时候，它就变成酯类啊。然后呢 ，COOH 三的 OH 如果被这个 NH2 取代哈，那这个是这个酰胺类啊。然后这边呢，这个如果是被氯取代的话 ，acid chloride 氯酸类。那这个是 acid anhydride， 这是什么？酸苷，就是两个酸合成，然后脱水。所以脱水是 anhydride， 嗯，然后酸苷，为什么是加苷呢、啊？是不是这个苷？啊，酒部的苷吗？有部的这个苷？这个苷。啊，但是它其实都是因为这个肝癌去水嘛，因为肝，然后要我给它一个正式的有机的名字，有机通常旁边就加一个油布，因为肝癌、嗯。这是中文的命名的规则。所以这个是两个醋酸脱水的话，变成醋酸苷。好，然后这边，这是它衍生物之间怎么变化来的啊？这是 acetyl chloride， 然后呢，加水之后，水合之后它会把这边的氯脱掉，变成 OH。所以这是一个什么反应？啊，取代反应。啊，这算是一个取代。好，然后酯类，酯类怎么制造？酯类，酸加。纯啊，你们不是做肥皂做很久了吗？从国中就在做肥皂了。嗯，是酯类哈，它的制备。那休息一下。